你看，你来了这么长时间，舅舅连顿像样的饭都没请你吃过。你舅妈那手艺，我知道你也不爱吃，所以呢，今天就找了这个地方。你看，我也不知道你口味，你尝尝啊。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 之前的事儿是你舅妈和小晴的不对，你骂的对，他们该骂，我也骂了他们好几天呢。这些年你在我们家受委屈了，过去的事就别再提了，该说的不该说的，那天我都已经说了。好，不提不提，不提了好。其实呢。 我们今天就是小麻烦你，你看，小晴被李哲开除了，直到现在呢也没找到一个合适的工作，所以我就这个忙我帮不了。我们也没有什么别的要求，只要能去你们公司端茶递水干什么都行，对吧，小晴？是这样啊，小晴呢在招聘网站上看到你们公司在招人。 所以呢，我就不可能。哎，伊人呐，舅妈，我真的觉得我之前，我那天做的太冲动了，我不对，我真的，我向你检讨，我真的不对，舅妈太自私，太过分，太不是人了。你看我真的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做才能让你消消气儿。 你消消气儿好不好？舅妈怎么做都行，你看，要不你就打舅妈一顿，对对对，你打我一顿，你把我打一顿，你就消气儿了就好了。舅妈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你快坐下吧啊！不是，我就是想表达一下，坐下，我歉意，我。依然，我这几天一直都在想。 我们明明是一起长大的姐妹俩，怎么会闹成这样？我现在想明白了，都是我的错。我一直都嫉妒你，嫉妒你比我漂亮，比我聪明，比我学习好，还比我讨人喜欢。我特别害怕，你会把那些属于我的爱和关心都抢走。 所以我才会不自觉地总想要抢你的东西。可是我真的没想过这样做会伤害到你。我本来也不想来求你的，因为我知道自己真的是没有脸见你。可我又真的不想没了你这个妹妹。依然，以前是我不懂事儿，我一个做姐姐的，从来就没有好好照顾过你，还总欺负你。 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好相处，好不好？就算这次你不愿意帮我也没关系，我可以不要工作，但我还想做你的姐姐，好吗？依然，依然，哎呀，你看说好了我请客，你怎么还把账结了呢？拿着。哎，舅舅，这顿饭不便宜，现在舅妈和玉琴都没有工作。 能省点就省点吧。我再缺钱，也不差给自己外甥女儿吃顿饭吧。你就拿着吧，别再让舅舅在你面前抬不起头来了。其实我不想来麻烦你了，可是这两天小琴在家里一直哭，你舅妈也跟着哭，我真的是。 其实你舅妈这个人呢，她就是心眼太小。我在家里啊，有很多事儿我说不上话，你知道吗？我都明白，舅舅，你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了。余情的事儿，你让我再想想吧。哎哎，好，你慢慢想，慢慢考虑。那我就替小晴，谢谢你了。
那你好好保重身体。所以，你又心软了。我是不是很没用啊？人活着，总归会有牵绊的。毕竟是他把你养大的，而且你舅舅这个人吧，除了怕老婆，其实人挺好的。能看出来，他是真的把你当成一家人。小的时候，舅妈每次买来水果，都把又大又好的给姐姐，剩下的才是我的。有一次我去学校，看见书包里有一个又大又红的大苹果，就是舅舅偷偷塞给我的。你知道吗？我舅舅从来都没有像今天这样求过我。我一直希望你能摆脱他们给你带来的伤害，并不是想让你们断绝关系，况且血缘关系不是说断就能断的。就像你和你爸爸这样，方志阳，你说作为女朋友请你寻个思，这件事的概率有多大？那就要看你怎么贿赂我了。那你闭上眼睛。这什么呀？丹粉的初吻够不够？当然不够。所以你想好了？我想看在舅舅的面子上再帮他们一次，更重要的是我现在有足够的自信面对他们。就像我说的，现在任何人做任何事都伤害不了我了。好，我明天就去找贺宇文聊一聊，毕竟招人是行政部的事，得他先同意才行。明白。有一个做老板的男朋友就是好。那可不。这个呢，就是初级助理，打打杂的，还用得着您亲自筛选？我的人当然是得由我自己选，不是信不过你，我只是更相信我自己。哦，这个呀，我问过了，她是许一人的表姐。亲戚在一个部门，不太合适，不合适，算了。没关系，放这儿吧。贺总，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出去。不用，跟您有关系。这个，原本我也想找你说这件事，她是伊人的表姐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请你优先考虑一下。对不起啊，贺总，我知道这样不太好，但是于谦他还是有一些工作经验的。不过一切都以你的意愿为准。没错，行政部是你的，我不干涉。没关系，反正就是一个初级助理而已，看来是我多管闲事了。我去跟他解释一下。贺总，贺总，您听我解释，于晴的事儿是我求了方志友，如果您觉得违反了公司的规定，我向您道歉，你就当我没说过。所以你现在是在我面前炫耀，你可以在方志友面前吹枕边风了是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这么紧张干嘛？我现在是不是不能在你面前开玩笑了？啊？于晴就是你说的那个总是跟你抢东西的表姐。嗯，是。那你还让方志友招她进来了？她这个人虽然毛病有点多，
但是人也挺机灵的，在行政部做一个初级助理没有问题。你知道我说的不是这个意思。你是在担心我吗？少自作多情了。方之佑连我都抢不走，就凭他？你要知道，这个世上有知错能改的人，也有执迷不悟的，你自己还是小心点好。知道了，谢谢你。人我可以招进来，但如果他表现不好，我一样不会留。都听你的，谢谢何总。大家都停一下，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公司新来的初级助理，以后有什么基础性的工作都可以交给他。大家好，我叫于晴，以后还请大家多关照。那正好，我这儿有五份文件，帮我打印一下，五份哦，谢谢。这真的是太巧了，我刚好有几份文件要送去会议室，麻烦你了，谢谢。这个呢，是这个月的考勤表和报销单，帮我送去财务，谢谢啊。哎，依然，你来了，我今天第一天上班，中午我们一起吃饭吧。我中午有点事儿，你自己吃吧。不用说谢谢。我没有咖啡，我特意做的伊人特制黑咖啡，尝尝吧。嗯，不错啊，我得让洛阳好好跟你学学了。不用，以后你想喝随时叫我。你是方之友的助理，不是我的。贺总的咖啡当然是洛阳负责，但是文姐的我包了。怎么，你这是因为我把你表姐招进公司的原因吗？不是，是因为那个招我进公司一直像一个姐姐一样照顾我的文姐又回来了。对不起，我之前以为你是因为我让方志友招于晴进来不高兴，但没想到其实你是担心于晴欺负我。那我也不代表就这样放弃了方志友。我知道你只喝黑咖啡，但是偶尔加点糖味道也不错，心情还会变得更好。那我先出去了。进来。徐教授，有人找。徐教授你好。你是？我叫李哲，很多年前我们在方志友家见过，你还帮我妈妈治过病。哦，想起来了。我今天来拜访你是有件事情想求证一下。啊，坐下说吧。不用了，我就是想问方志友的父亲方展阳是不是得了阿尔兹海默症，严重吗？你说什么我不懂啊。您是方家的主治医生，他的身体情况你应该最清楚吧。方展阳是我的病人，但是你所提的问题涉及到了我病人的隐私，我不方便回答。你请吧。月亮湾这个项目正式开始了，
设计部可以好好休息了，都辛苦了。这次真的是辛苦了，方总。要不犒劳犒劳大家。我知道一个地方，又能吃饭又能打球还能玩狼人杀呢，需要的话我这就去订。狼人杀我行啊。哎呦，就你这演技还狼人杀呢。你还挺机灵的。我这还有那地方的图片，大家看看喜不喜欢。来看看。你怎么把这祖宗给弄进来了？这不给自己埋雷吗？没那么严重，他已经在李哲那受过教训了，应该会好好工作的。不是，我该说你心大呢，还是说你脑袋灌满水银了？回头我们家下地肯定好好数落你。你要是敢在他那嚼舌根子，我就把你瞒的事告诉他。错了错了，你赢了。徐仁。啊。你说去哪玩好啊？啊。于晴刚才说的那个地方，这挺好的。那就这么定吧，散会。哎，我说方之友这撩妹技术越来越强了，我之前怎么没发现呢？不行，我得跟他好好学学。你知道吗？他刚才那就是明摆着告诉所有的人，他只在乎你的意见。嗯，我看你们俩也不相上下嘛，你不是把夏帝也哄得挺开心的？你说人与人之间为什么总要有秘密呢？你到底要瞒夏帝多久？夏帝的妈妈已经知道了，我感觉你这事早晚得穿帮。话是肯定要说的，但是我还怕。你说他会不会一生气他就不要我了？我现在是越不说就越怕，越怕就越不敢说。我这算不算自己给自己挖坑埋了的杰出代表？要是以前呢，我肯定会劝你能瞒多久瞒多久，但是现在我觉得坦诚最重要。坦诚，我决定了。决定坦白了？我决定向夏帝求婚。啊？我决定啊，先下定金，先把他跟我绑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。这样的话，他就不会再生我气了。你这个逻辑有点……祝你成功。吓死我了。刚刚跟顾博聊什么呢？聊那么久。连顾博的醋你也吃啊？反正只要你周围出现雄性生物，我都不太开心。你笑什么呢？笑什么呢？你为什么都不吃醋啊？我吃啊，只不过你看不出来。那你为什么不让我看出来？我看不出来，我怎么知道你吃醋啊？你怎么这么多为什么呀？总之，以后我让你不开心了，你一定要告诉我，好吗？那你在这等我，就为了跟我说这个？今天晚上我就不回去吃饭了，我得回家一趟。你准备好面对你爸爸了？那要我陪你吗？不用。那也好，
你们两个真的应该好好的谈一谈。但是无论结果如何，都别为难自己，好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加油。嗯，徐人，我们见个面吧。方展阳是我的病人，但是您所提的问题涉及到了我病人的隐私，我不方便回答。屈教授你见过吧？他声音你应该能听出来吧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屈教授作为医生保护自己病人的隐私，这有什么问题吗？屈教授的确是个好大夫，可惜他没找到好助手。方展阳，他前一阵的身体的确是出了点问题，找屈教授看了一阵子，不过那是因为工作强度过大，有点高血压，阿尔兹海默症，没听说他有这个病了。你确定？或许是屈教授没告诉你呢。也有这个可能，但方展阳的病历一直都是我整理的，也没见过屈教授给他开治疗阿尔兹海默症的药啊。你可能觉得这些录音都是我伪造的，没关系，我也不是一定要让你相信。我只是提醒你，方展阳就是个满口谎言的伪君子，他为了达到目的，什么都做得出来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方律师，您的包忘了拿。哎呦，瞧瞧我这记性，我怎么把这个给忘了？年纪大了。所以，也不是一定要让我相信方振阳的，对吧？你跟我说这些干什么？我只是想让你看清楚，方家到底都是什么样的人。你总劝我原谅他们，可事实上呢，方展阳到现在都没有一丝一毫的悔过，他甚至都不觉得自己做错了。这样的人，你让我怎么原谅？可就凭屈教授助手说的这几句话，也不能证明方叔叔就是在骗人吧？人啊，都只相信自己愿意相信的。没关系了，我觉得这些对我来说已经足够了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你自己想办法证明。我？你会的，为了方之友，你都会的。爸，你生病了吗？为什么要吃啊？老爸最近睡眠不好，哎，这是安眠药。安眠药？嗯。爸，哥来了。哎呀，回来了。你回自己的家，干嘛还要按门铃啊？你难道没有钥匙吗？我来不是跟你吵架的。诗玉，功课做完了吗？想跟爸单独聊就直说，问我功课多伤感情。爸，你刚才不是吃过了吗？为什么还吃啊？这可是安眠药。啊，我是检查一下还剩多少。我见过屈教授了，他说你这个病是不可逆的，只会越来越差。志友啊，你干嘛总是说话这么不招人爱听啊？像你这样得罪了多少客户啊？
你怎么知道我得罪客户？这些年来，不管是方圆还是你的事情，几乎没有我不知道的。你可以不愿意要我这个老爸，但我可不能不管你这个儿子。爸，我们能不能心平气和的坐下来谈谈？想谈什么？你知道我想谈什么？当年那件事，你自己心里很清楚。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你欺骗我们的事是事实。我知道你不会承认的，因为你是大名鼎鼎的方展阳，在你心里，事实和真相根本不重要。你在乎的只是赢。只有啊，你当年年纪还小，什么事情你都理解不了，你现在都已经长这么大了，难道你还不懂吗？如果像你说的那样，为了达到目的可以欺骗所有人，包括你的亲儿子，那我这辈子都不会懂的。这个世界就是这样。只有你就认为李哲的爸爸从来没有骗过人吗？他只是运气不好，才做了别人的替罪羊。你怎么可以毁了一个家庭，还这么心安理得地说出这种话？当初要不是你骗了我们，李叔叔会把证据交给你吗？你又怎么可能赢得了那场官司？志友，那场官司如果不是我，李景红会输得更惨。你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？那你就告诉我，告诉我为什么要骗我？你当初明明答应了要帮李叔叔辩护，最后却成了原告的律师，你到底有没有在乎过我？你知不知道你那样做对我到底有多大的伤害？我是想过，当年你有可能会不开心，但是我没有想到你会离家出走。我是没有办法面对一个满口谎言的父亲，我根本不知道你说的哪一句是真，哪一句是假。一个可以把谎言说得天衣无缝的人，你真的很可怕。是的，儿子，我知道我错了，那我今天就向你认错。只有原谅爸爸好不好？你要道歉的对象不是我。我说过，让我跟李景红道歉，绝对不可能。我知道你会是这个答案，但是这一次，只要你一天不答应，我一天不会放弃的。爸，如果你真的还在乎我，你就好好考虑一下，我等你的答复。会再来的。你看都打雷了，晚上肯定得下雨，开车又不安全，就一晚上。我求求你了。
来。哥，我能跟你一起睡吗？不能。小时候一下雨我就喜欢赖在你的房间里面不走，每次都是我睡着了你才把我抱回去。自从你不在家了以后，哪怕连让我进你的房间都不让进。怎么感觉你那床比我要舒服？也不知道老爸今晚能不能睡得好一点。虽然他不说，但是我心里都知道，你回来他特别的高兴，你跟他吵架都行。这个家真的是太安静。有你在，怎么可能会安静呢？学员，学员，赶紧回屋睡觉去啊！都长那么大了，回自己屋睡觉去。你回来了。不是跟你说了吗，我晚上不回来，怎么还在这里等我？没等你，不知道怎么就睡着了。你昨天晚上没睡吗？差不多。聊得不愉快？还行吧，意料之内。吃早饭吧，我买了粥。你感冒了，我去给你找点感冒药。没事，可能是最近太累了。那你就去歇一会儿吧，反正公司上午也没什么事儿。不用，这样就好了。我手脏。你真的没事儿，假的。昨天晚上我一直都在想小时候的事情，想到我妈妈煮的饭，还有父亲忙碌的背影，还有每次下雨天诗雨赖在我屋不肯走。我以为我这辈子都不会回去了，原来不是那样的。现在回去也不晚啊。你爸身体怎么样？昨天要不是诗雨拦着的话，他差点吃了两次药。诗雨也知道了？诗雨以为那是安眠药。我觉得你有时间还是要去找一下徐教授，毕竟后续的治疗方案也是很重要的。我会的。我想去看看你爸爸。你不用勉强自己的。不勉强，我觉得叔叔还挺喜欢我的，所以我多去看看他还能加一点印象分呢。谢谢你。不用客气。那你现在就好好休息一会儿吧，看你这个样子别人还以为我虐待你呢。可是我……不许反驳，听话去吧。
谢谢。你这是少女漫画，不适合他这种宅男。也对。这个，你看被我说中了吧？他一会儿肯定买。他年纪太小了，看不懂你这漫画里的深意，你再等等。深意？我怎么不知道这漫画里有什么深意啊？这个肯定可以。哎，姑姑，他看的还挺认真的。对啊，识货。你等一会儿。干嘛去啊？我给你开个挂。啊？哎，这个漫画这画风挺特别的，之前从来没看过。这个故事情节感觉也是跟别的漫画不一样。不说谎的男人，这个人设有意思。哎，这个作者简直是天才，哇，绝了，真的。哎，不是，你别走啊，你刚看第一本，这还有第二本呢。是。